来看看380元一桌14道菜酒水饭全免费的农村大席到底能赚多少钱？爸，我好像有点感冒了，我现在急需一个黄毛罐头，你回来给我买一个呗。吃完罐头治百病，马上给你买俩。行，买大的啊。一个来吧。行，买大的啊。别忘了给我买啊。好。谢谢老爸。俩。吃完就好了啊。第一码就好，都得照着啊。今天这5桌还用我出手吗？不用你了。说不用。不用了。我感觉有点大材小用，要用我的话哈。歇着去吧，孩子。好嘞。我走了，走吧，我走了，不挽留我呀。挽留你啥呀？你把脑袋喂饱，完了之后大堂经理你还能不做？前面来且你不接待啊？大堂经理就白当的，想下岗下。5桌380一桌14个菜的啊。大娘带一桌。给我副大娘带一桌打包。6桌呗。今天应该结束的比较早吧？咱俩去我小叔家赶礼呀。昨天咱俩谁也没赶礼。去呗。这有人吃大鱼啊？对。全州大全世界，老刘这鱼最鲜的。这大鱼怎么没有配料啊？那个我预炖鱼。啊，预炖一条啊。有老铁来着急吃这个。5个不够了。这真的不够，能开玩笑的吗？妈，现在这都几个了，叔？这就6，现在就6个了。6个了。这才几点呢？这少，这7个热呀。现在6个都满了。这赶紧这儿我要整啊！这玩意儿你整不准呢。不是，你先从目前这些人就六桌吗？再多一个就。对呀，目前6不得7个吗？是不是？你给逮回去你整了。你这人上啥样了？早的他家东风啥的换壳都没来呢。还有。爸，我才发现你后面电话号让我印错了，印12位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多一个。多一个。2位电话。你这号挺硬啊，12位电话。不一样。我发现了，我这一天真是干啥不行，吃啥不剩。整7个吧。整7个。我7桌来，7桌到8个整。到8个整。这跟开玩笑似的，第5桌。可不咋的，但今天冒也冒不了多少了。这一趟干4、5家办事情的呢。啊。今天没有这边没有礼吗？没有。他家赶100块钱。这签的就现在吃好吃，这我礼仪太吓人了，时刻准备的。啥前干呢？干完好去吃饭呢。干得了。还要去吃饭去？赶礼嘛，上回不没赶上吗？上晚呢？上晚再开干。今天听小刘的，不听他写的。能开不？还上呢。啊？现在整啊？你上网一会儿不得熟了吗？等会儿。买费他还得等一会儿，着急了。我不先给你挤时间吗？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关键咱现在10点20左右吧。咱俩着急没有用啊。俺俩着急没有用啊。俺俩都要开了。多大呀？他那个投简历闲不？闲不闲？有点闲呢。有点闲呢。大娘，放炮了，放炮就能开了。啊，你等他来3个2个，当你吃完饭怎么整？我是越早越好。是。干完我不早起。对。那意思说，你说要是8点来才好的。对呀，8点来我就整的。谁能8点来？对呀，那你不是说8点来？12点了，是吧？1点多小时成了，真的我不管，咱这地方有事。第一回性子这么急，还没急到正地方去。你写里了吗？你写了吗？我没有圆的呀。没有。真没有啊？我给你少100块钱，你去呗。管我奶要。奶，给我100块钱呗。你俩搁这写礼呢？刘焕军，火字旁的焕，君子的君。开干了，好嘞，整一个右段溜地瓜鸡腿粉啊。这回这碗终于能上了，终于上了。他家今天订的是扣斗的，但是冒桌了，咱就得切了。扣斗的也出锅了。你爸教的，咱也不敢嘚瑟。这回不嘚瑟了。懒呢。砍菜砍的是8
下来就起来。对。完了，这我那碟也吃不上了，9个都给人砍上去了。吃啥了？这家伙满满的整的。豆角你还得整出一个，我豆角现在9个吗？还整出一个，还整出一个，再整出一个，这就上你家宅了，大娘。对呀。啥？开现在开不了，现在凉牌没码完呢，开玩笑呢。两会儿冒的，还够开咋开？不来了，我大爷让开。开玩笑呢吗？冒这么心来了，这还得重做那个。那不重做咋整啊？那不能从8个往里匀呐，那能是那么回事吗？不得满点干的吗？我就满点。你要匀的话也行，大爷，行不？师傅都是开心。冒一半。假如你炒菜不炒这个。这边开行不，吕姨？行，开吧。开呀！哎呦我一都上去了，这我大爷是真着急了。来嘞，大爷，慢点啊。那本条子应该是没搅，应该要李姨来砍，一刮拔完身就完活了。他那个平起都丢了。来，大爷，回手来一条呗。这边慢点啊。好。完活了，你看看现在几点？几点？我不知道啊，也就那样吧。咱俩现在去吃还能吃着。我的妈！这鱼这俩手捧啊。李姨，你挺狠的，一个人开了这么多桌。俩手放不上。腿进刀上，进刀上。人哑巴全叫哑巴服务员。小李那现在啪啪的叭叭的。你别着急词语啊。这就来了，他完事儿的，你这家你没法整上。来 ，OK， 这个是6个叶的加鱼鳍。慢点踩啥？谁踩啥？别悠出去啊，小哥。别悠出去。大娘查点菜啊，来写了，我去了啊。吕姨查点菜啊。这儿了，来了，几位大哥？3位，好嘞。你赶紧的。我真是怎么事儿？又干起来了？没有锅包肉、地三鲜、红烧刀鱼、木须肉啊，快干！等我心里头搞的你。咱放了8个小叔，8乘以380等于3040，给整就完事儿了。现在是干得快，吃得快，俺们走了啊，拜拜。啊，中午自己解决吧啊，想吃啥整点啥啊。走啊，一会儿下席了。你又看李强了。我给你赶，5张够了吧？是5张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没看你张啊，几张啊？3张。300。走，哦，凉水一趟。现在11点45了，能吃什么吧？没有人了，没有席了，大爷。有，你不知道你干嘛？啊，有啊，真的吗？哪有席了，车站？你车火都没关吧？后边了。啊，有吗？后边了。小叔，你有地方没有？有地方。有吗？啊，哥，哎呦，小婶，不是你们吃，快这累上午了，你们吃没事，没有地方俺们就不吃，没事，你们吃。上我大爷这桌呗，这不有地方吗？有地方吗，大爷？老师傅来了。安呐，我给我外来碗，拿2个凳子。有吗？哎，不用，你说你再说，我上屋里拿，不用，我上屋里拿，你看，哎呀，给我整不好意思了，谢谢啊啊。办呢？后边呢，停车呢。老刘哪去了？后边。你怎么知道你来干？我来赶紧喝酒怎么了？老姑娘来就完事儿了，不是喝酒有你大兄弟，老姑娘啊，你跟你爸男米有雨，你爸都结婚忘坏水了，都死了。哎呀，谢谢小叔，别整了，别忙活了。这是鸡肘子、猪爪子、干豆腐、大虾、芹菜粉、小鸡炖蘑菇、锅包肉、四喜丸子、大签子、西瓜。这都是第2油了。第2油了，今天放多少个呀？不是，就俺们这桌就吃第2油了。这是可是我盖过来。我们不一块就走呗。二哥有50多了。协理了吗？给1小时。啊。
今天这真是垫菜了，这最后一桌了，因为我姨他们都吃完了。你们慢慢喝啊，大爷，慢慢喝，大爷，我吃饱了。吃好了。就这么大。大家得收拾一会儿哈。吃好了。这席太硬了，老盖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小时候这待遇好啊。来，福建人，来。哎呀。吓跑了！来3年了，加了2个。哎，不是啊，结果干啥呢？两边放饼吗？再加饼棒呢？来整好了，来整好了。老大，我许航高。不到啊，你叫师傅大名。你叫师傅大名。啊。走了1点半。喝药给我吧，你们慢慢喝，小卓，走了，小卓，走了，大爷。明天见，老铁。